这个莫拉克风灾当时铁路的一个状况，当时铁路的一个照片，看到这个 OK 哦。好，这也是莫拉克风灾看到的当时积水大楼倒塌的一个状况。但是台湾人有一个状况很有趣，只要灾区就一定会去一日游，只要灾区就会一日游，不然就会有什么围观，就会围观这种状况才，而且不止在国内，所有华人、亚洲世界都有这样的状况。这个马来西亚人，他在新浪网上面、新浪新闻上被拍到，他就说他刚好到香港去旅游的时候，很高兴的他看到一个灾害事件的发生，所以他就跟他合照，说到此一游，到此一游。好，这是前几年99年4月，那个北乐高崩塌走山那个事件，陈美凤活下来，然后第一时间记录的那个事件。3个海洋大学的学生到灾区去做观光，去看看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先让你们去思考3分钟，这样一个过程，面对灾害，这样一个过程，它错在哪里？对在哪里？合理在哪里？我让你们去思考一下，3分钟想一下，如果是你们今天会不会这样做？你们会不会这样做 ？OK，3分钟思考一下，也可以讨论一下。可以讨论没关系。觉得这样的行为 O 不 OK？ 或是说他在道德上面有瑕疵、利益上面有瑕疵，或者正义上面有瑕疵？当然，整个所有的渲染都是渲染，它是错误的。那他到底错在哪里？他错在哪里？或者说他们的行为你们认为是正确的，觉得这样的也没有什么大不了。等一下都可以提出来，我们讨论看看。OK， 好，再附加一个，这是也是莫拉克风灾那一次，有一个志工，他到灾区去，然后正在土堆说，土堆这个地方长高了，就是刚刚各位看那个铁路，所以他到这个地方来做了这样一个照片的事情。然后苹果日报也大肆宣传，就是说，他们要相信可行，因为你没有记录到这样一个灾害，你没有记录到这样一个灾害。然后只是后来这个志工，后来靠那个协会的关系，诉诸法律说苹果日报乱写，他只是去到这个地方服务，在这个地方留一个影子，然后苹果日报帮他加了天数，留了很多这样一个把它渲染的一个这样的议题。所以导致他变成万恶仇人，大家看到他都仇视他，所以他去告苹果日报。那后来苹果日报也把这个撤掉了。你们后来可以找到这一篇新闻，但找不到这张照片，他就把它撤掉了。好，回来这里，这个行为跟刚刚海大的行为，你们觉得合理还是不合理？合理性在哪里？不合理性在哪里？如果你们今天都有好奇心，到了一个灾区，一定会有人做这样的记录，甚至这阵子暑假最常见的一件事就是灾害灾区有一些学生做了一些很蠢的事情，你应该有印象吧？屏科大门口淹水，有一张照片非常突兀，他骑了一只金鱼在他门口前面游泳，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印象？骑了一个金鱼，然后辅大也有淹水，学生在辅大的那个体育场外面干嘛游泳？你们觉得这些行为 OK 还是不 OK？ 能不能接受？你们觉得能不能接受？你们觉得他对在哪里，错在哪里？学生当时回答是说，难得一次的机会做这样的事情。那你们觉得呢？这样一个行为，谁可以告诉我？他的行为这样对在哪，错在哪？好，请说。海大是可以。出于关系 ，OK， 好，这是一个。好，还有吗？他觉得是合理，我们可以出于关系是合理。好，还有吗？帮我觉得叫你们如果有想发言就举手，帮我觉得点名的。
点名的话就不知道有谁了。好，心如，黄心如，1与2。好，你呢？你觉得不合理？为什么？OK， 好。来，博翰，陈博翰，你认为呢？不合理。不合理，为什么？因为就是感觉跟上一个同学发生一些灾害案，如果是你受到那个你是受灾的，就是其他人这边就是你可能就是有点情感。OK， 好，来雨涵，你呢？合理还不合理？合理，为什么？他没有恶意。OK， 好。我现在问一下，你觉得去参观灾区，有道德上的瑕疵的举手，有道德上的瑕疵的举手，好，请放下。好，认为没有的举手。好，请放下。你为什么认为没有？也是这样。OK， 好，后面那个，你为什么认为合理？没有什么不道德的去参观的 ，OK， 好，这时候就是看你要站的角度跟心态是什么样的状况，它合不合理 ？OK， 如果就我自己来说，我做灾害研究，我灾害发生当下，我自己的个性是我不会发生过后1、2天就跑去，我的个性是大概过1个礼拜，甚至1个月，我才会再去。有人会骂说，你没有记录到当下所有的状况。我说我没关系，因为我觉得我当下如果再去做记录，那些人会觉得我是在那边那个乱来的，甚至我没办法去帮他们做一些清扫的活动。就我自己是这样的一个答案。但刚刚有同学提到，它是一个记录，它是一个纪念。跟各位讲，这个东西要看时间点，原则上是要拉得很长，当然不再是像这几个案例都是因为他们是在灾害发生当下就跑去，所以他们就会出现这种比较负面的一种讲法。但是如果像刚刚同学讲的，时间点如果拉长1年、10年、20年这种留下来做保存的这个，它的意涵又不太一样。像921地质教育园区，有没有人去过？921去过的时候，没有吗 ？OK 啊，请放下。没有去过的可以去一次，去看看。它就是保存921当时的一个状况。那国外很盛行这样一个状况，很盛行做这样一个保存。像西东德那时候有一个纳粹集中营，也因为战争的时间让它保存下来，然后到现在列为世界遗产。所以去德国有一个地方就专门参观当时的纳粹集中营，它还保留了当时他怎么去虐待那些人的刑具啊、牢笼啊、水牢啊之类都还保留，所以让民众了解过去这边发生历史跟这边的痛苦。那灾害博物馆也有，现在应该说全世界最早的灾害博物馆是日本，就从阪神地震开始做起，日本做了一个灾害博物馆之后。四川汶川大地震之后，中国大陆也做了，而且做了一个它的号称全世界最大的灾害博物馆，因为它把一个镇全部变成博物馆保留下来，就汶川这个地方。所以现在到四川汶川那个地方，就保留了当时的一个遗迹的博物馆，你可以看得到。那这次日本311之后，它也要在石卷这个地方盖一个海啸地震的博物馆，在海边，还是保留当时的一个景象。那这样的一个意涵，就跟我们当时再去看当下。灾害发生当下去看灾害的这样一个场景的立场就会不一样，所以各位要想清思考的点就是说，我们是不是需要在灾害发生当下去看这样一个场景？如果要
要怎么样避免不是被所有人我们去看热闹，这点很重要。怎么说？莫拉克风灾那一次，一堆民众因为宗教团体的关系，跑去南部当志工，就跟这个志工贝贝一样，穿着一个可能是红十字或是说慈济的背心就去当志工。大学生非常的热忱，大家都跑去了。跑去的状况之下，因为人数过多，他反而不知道该怎么运用这些人，反而这些年轻人学子只会在不需要志工的地方去帮忙那些事情，而真正需要在靠山区的人，因为没有人配给分配，反而造成了没有人去协助落后地区，甚至更需要帮忙地区的这种乱象。那这时候就会去思考，我们到底是不是需要在第一时间去做援救？因为我们并没有能力去做这样一个救援，我们不是专业的人员，所以我希望各位可以去思考一下，当发生灾害的时候，我们要用什么角度去面对？没有所谓的正确解答，只有所谓我们该怎么样去选择，才是对自己甚至对社会是比较好。这一点我希望各位可以去注意一下。